女生不会吓到你不敢来，请坐。是你一直在骗我。我没有骗你，我这里就是唯一的数字科技公司。我要找一个安全顾问。你怎么会有我妻子的照片？现在有这个，什么都可以找到。数字年代了，你坐了25年的牢，你可能不理解。监狱里也有电脑。